这节课我们讲一下怎么来用油擦工具去擦这张画。那里面呢，我备了什么工具呢？我备了2个擦刀一个圆的，一个尖的，有一个大的擦笔，一个小的擦笔。其实它们的作用其实不一样的。那比如说我先开始擦的话，一般像擦这种细节这些的话，我可以拿擦笔。我跟你讲，擦笔的特点呢，它这个白色头是比较硬的，就比较硬什么意思呢？如果你的线很粗糙。打个比方说，这个线很粗糙，我拿这个先拿这个软的一边当然这个是很受力的比较好擦很受力的其实这个能擦到的话，你看就行了，我就不用拿这一头了比如说你擦到这些地方，如果你觉得擦的不整当然已经很整了，如果还有不整，你就拿这边，它是能把它刮整的。所以它这个白色头是刮一些你那些很粗糙的线，就是已经擦不整的了，你就拿它来擦就行了。那正常的话，我们就拿这个黑头它能够去修它的形，而且我这只是小的那只，不是拿大的那只小的，你看小的话，它其实是比较好去那个做这个修形的比如说前重后轻，你就按照前重后轻去过渡，比如说上重下轻因为它这个形相对来讲的这里更重，是吧？你看这个稍微小一点的形，你可以拿它去压，它只会越压越重了。当然前提你也是要拿那个软碳、中碳去铺垫，不要拿个硬碳乱来画就行了，因为重色嘛。重色我一般是拿那个软碳。你看这个地方呢是厚度，它有一些形状，你也是拿它来就行了。好，它是修形上起到很大的作用，所以我们一开始，比如说像这种很小的，我就是拿一个小的那个擦笔去擦还没开始拿擦刀。一般我包括你看这种小的交界线因为一擦的比较重，而且它能擦到这个厚度能擦出来好，包括这里呢，你看它是有一个小的暗面生命准则重一点，其实哪里轻哪里重，这个大家就根据平常老师教学跟你们讲的去做就可以了。但事实上我现在教的就是这个工具的使用。比如说你看它这个厚度小一点的，你就拿这个小一点的头，你看这样来回跟着这个形体擦就行了。基本来讲的话会很匀的出来这个形状。好了，我们大一点的油擦笔，那么大的又有什么作用呢？大的话，其实比如说你擦到这个里面这一坨是黑的，那你就拿它来去擦一下就可以了重到轻，你看轻轻揉一下的就搞定了。这也是。可能有同学说为什么不用擦刀？擦刀等一下呢，我会给他讲一下它的作用其实拿擦刀也行，但如果更顺手的话，当然是拿这个揉擦笔。比如说你看里面有一些大的一个色块准则，他拿它就直接轻轻擦一下。那基本来讲的话，这个颜色会比较黑基本来讲的话，你看它就能够去擦整来，如果不够整的话，你就来回多2遍，让这个效果你看稍微更匀一些就可以了那擦完这个来讲的话，你看它的一个大的效果基本是有感觉了。我们先讲这个揉擦具体效果我们擦完再调。我再跟你讲一下擦刀的话，拿的尖的一头呢你喜欢咋用都行。然后我一般是擦灰面跟亮面你看一般我是擦灰面跟亮面，你看一擦它可能就油匀了擦一下顶面擦的时候呢可能会不小心的会擦到一些高管，这个无所谓。因为呢，我们会有橡皮笔可能就轻轻提一下就行了非常简单是吧？一下子就出来了所以没关系。这个小的形我都会拿尖的一头去擦。所以为什么擦刀会分一个尖头圆头？就反正我觉得怎么顺手怎么来，你拿这个尖头画，我擦完一张画都是可以的。你看从这边形往里面过渡，你看下面也是暗一点往里面过渡，反着方向去揉擦，你看擦很整。很整的同时的话，你看它这个线条感它会隐隐约约会有一点点，这个无所谓就保留一下可能会更好，更透气是吧？这交界线比较重一点的比如说这里往灰面慢慢变浅，那轻一点就擦，不要太用力不要太用力。那暗部大概用一点，这个无所谓无所谓。像交界线比较重比较重的你就用力一点。所以这个力度你要根据你这个画面的这个需求来做去做。你看这些灰一点的稍微轻一点，来回顺着这个形，你看来回擦，上面就轻一点顺好这个形了如果这些重的话，你回头再压一下为什么呢？你看它这个头部你擦完之后肯定会有点黑的，有点黑的话呢，它这个颜色呢其实可以擦在这个画面上的这个侧面会灰一点轻轻来你看这边侧面也是很浅的，你就顺着这个型拿尖的地方它尖的地方你看可以去擦这种投影，顶部会亮一些。好了，这样基本就擦完了。然后这里的话，它的罐口然后这边来光会亮一些往这边擦一下。
凹进去会深一点，啊，侧面会灰一点，右边来光，左边会怎么样暗一点。好了，这样的话我们就擦完。擦完如果显得这个亮面不够亮，你拿个手指稍微揉一下，因为你手指比较干净，会有吸粉，是吧？揉一下显得更光滑啊。高光的话，你看擦完之后，高光肯定会受到一些我们油擦的一些面积的一些这个蹭到啊，油擦棉的一个蹭到，这个无所谓啊。这样的话我们也很容易去提亮啊。比方说拿个橡皮笔，是吧？你看一提就特别亮了。那基本来讲的话，这样的话它就能够出这个效果啊。包括这个边形啊，因为我们这个擦棉是比较厚的，所以很耐擦，同学们就大胆去擦就行了，大胆去擦。好了，这样基本就可以了，是吧？你能擦出比较好的效果。那如果说要做虚实，好像老师我要把后面的反光画虚一点，你就边形拿手指稍微把它降颜色就行了。好了，这样基本就可以了啊。这边如果也是要更虚一点，有点受光的感觉，是吧？那你再擦虚一点。好了，那圆的话其实一样的方法，其实圆跟尖的话只是看你们使用方便，它们的效果一样的啊。往交界线两边稍微过渡一下啊，注意啊，每一笔下去啊，一定要顺着它的形状去擦。你看交界线，我就先擦交界线，是吧？你看重的到轻，这里是要色的地方稍微强调一下，那就可以了。就每一笔下去，我还是要随着它的形体来。那比如说这个侧面，后面暗一点，往里面慢慢过渡。好，后面不够重，再擦多一遍。注意，你再擦多一遍，它颜色肯定会变暗。为什么呢？因为反光是在中间的，也就是说中间的反光会比较亮一些。好了，你看，就直接擦下去啊，上重下轻啊，上面的反光不是那么亮啊，一般它会在下面一点这个位置会比较亮啊。你看，顺着边形往里面过渡，你只要顺着色块的一些颜色去形状去做的话，我觉得就会比较容易了啊。不要乱去擦啊。你看下面会有这个反射，投影反射，你看这里会有点反光，你保留好就行了。那这样的话基本就可以了啊，投影。至于那个真正的一些轻重变化的话，同学们就根据平安老师讲的去做就行了，好吧？我先告诉大家，你看，只要你每一笔顺着形来，比如说前重后轻，我要顺着它重到轻的变化去擦就行了。我只是讲这个工具的使用啊。像我们的网课的学员的话，他们自己其实也是清楚到一些变化啊，都清楚到一些变化啊。但是呢，这些工具的话稍微注意一下，比如说这个投影这边反射，它应该会比较暗啊，这里转进去了。然后呢，前重后轻，你要顺着这个前面重的往后面慢慢过渡。一层一层擦下去就行了。你看非常工整，但是呢，它这个工整有个特点，这个特点是什么呢？它这个工整的颜色呢，就是它这个线，它不会说就是擦完之后说很闷，是吧？它可能会有点线感。但如果有同学说老师我不喜欢这个线感怎么办呢？其实你不喜欢，你可以擦掉它。比如说刚刚那个灰面笔，双头灰面笔白色那一面，白色那一面是擦出线的。比如说你这种线擦不掉的话，你就拿它来刮一下，是吧？能听到声音，是吧？能听到声音，刮一下，它基本这个线就匀掉了。油太重怎么办？你再拿这个那个叫什么擦刀啊，回头再揉一下就行了啊，再揉一下就行了啊，那这样就基本就可以了啊。所以它这个每个工具里面呢，它会有一些那个不同的一些用法，它是有作用啊，一张画或多或少都会有作用。好了，这样基本就可以了。然后灰面的话，注意，我先衬托一下啊，我先从这个边形往外去衬托啊，比如说你看这个灰面，稍微过渡一下。亮面会亮一些啊，往里面稍微过渡一下。你看，基本来讲这样的话就可以了。有时候擦完之后要检查一个，就是它的一些那个效果啊。比如说你擦完之后，我感觉暗面还有点粗糙，是吧？那你可以继续擦，是吧？比如说我顺着这个形来，或者是反着方向来擦，继续擦啊，不用担心这个变化没了。如果担心没的话，比如说下面暗一点，你暗的地方可以再擦多一遍，它颜色就会更深一些了，让它更虚进去一点啊。所以你看它这个擦刀还有好处，是很好去控形，是吧？但是很多的话呢，像这种小型的话，我建议大家还是要去拿这个小的油擦笔。小号这个的话呢，其实这个是我之前也一直在找的，我觉得它的用处也比较大。比如说交界线啊，你看这种形状啊，它是比较好把控的啊。擦刀的话，其实还没那么好把控啊，它这个会比较好把控一点，是吧？看你们这个个人这个用法了啊。但是呢，这个大的用法我就这么来去讲啊，再来去讲啊。好，我先把它擦整。有一点点颗粒，我其实不喜欢留颗粒，就是一点颗粒我留着都难受啊。为什么呢？因为你排线的这个东西，我擦完我再排的啊，稍微调一下、过渡一下就搞定的事情，是吧？很简单，它不用说一定要这个时候留。所以你看，它能留一点就留一点，不能留的话，我都想把它擦干净因为擦整的话呢，我更好去刻画。那比如说哪里颜色不够的，比如说灰面不够的，我拿这个擦刀，你看再揉一遍，轻轻揉，你看它颜色还可以加重。那这样的话，你看它亮灰、重灰啊，交界线反光，你看亮灰暗的大的一个感觉会更强。所以为什么
所以有时候呢，我们揉擦完这个效果已经非常强了，就跟画完差不多了。因为你在这个基础上给它稍微调整一下就差不多就可以了啊。当然还有那个擦刀上，你看它的颜色在四周，比如说有一些凹凸，其实它也是能够去擦一下的啊，去擦出来的啊。但是看画面需要这个东西。好了，我现在已经擦完了啊，擦完的话我就看看怎么样，需要调整我就调整啊，不需要调整的话我们就结束。大概是这么来去用它。反正要记住一个点，就是你每擦一笔要顺好形跟颜色的变化去做就行了啊。如果不是跟着形跟颜色去做的话，一般来讲都很难去出效果的，很难出的啊。比如说那个前重后轻是吧？那前面的重肯定要得重啊。出照的时候到时候再把这些调一调就行了，好吧？好了，这个就是我们整体揉擦完的效果。揉擦完之后呢，至于怎么调的话呢，你看整个画面的一些需求，比如说边沿线可以拿那个橡皮笔去擦这个边沿线啊，因为它这个边沿线的话，有些小毛躁，橡皮有时候我们擦起来不太顺手啊，但是你橡皮笔的话去修一下是非常顺手的啊，非常顺手。我这个已经用很钝了啊，已经用很钝了，但没关系啊，其实我可能对这个钝点不钝点这个没关系啊，不影响我啊，不影响我。比如说这里稍微亮一点，不要太亮啊，不要太亮，因为这在后面你提太亮是不行的，所以这种亮面轻轻提亮一点就行了。啊，我再看一下那个，比如说这里，好，也轻轻提一下，反光或者修完边形先了，好，这里好像亮一点了，前亮后灰嘛，我这笔已经很钝了啊，我这个你看我的笔都已经很钝了，但没关系啊，它其实也不影响使用，啊，但是这个如果有同学这个基础比较弱的，还是要消一消啊，还是要消一消。今天我们先讲到这啊，同学们。